那我今天要冲洗的照片哦，1英寸，比如说我今天5×7，七的话是上面嘛哈，5×7的话，那5×7一般我们应该可以理解吧？五的话是五英寸，有没有？它好像有一个英寸，七的话也7英寸。那我前面讲过，就是说如果你拿去冲洗的话，1英寸哦，至少要300个点是基本的哦，也就是最少，当然你多没有关系。所以也就是，如果你今天要做出一个5×7的照片的话，那你首先要开一个新的影像，要多大？5×7嘛，这边要300，对不对哈？这边也要300。假设你要拿去冲洗是5×7的话，那你就是多少？2100×1500。所以如果说哈，假如你今天呢，要做第一件事情就开一个新的档案，然后这边也许叫大头照好了哈。那你这边底下的部分就是要把它改成像素，这边的话就2100，宽的话呢就是1500，好，OK，那这个部分底下都不用改，那你按个确定，按确定之后的话，再把什么你的大头照做好，但是会有个问题，你大头照要放过来刚刚好，你不能说这边才不见了，那不 OK，所以怎么样要刚好算的那个。比例要对了哈，那以比如以这一题来看哦，看起来好像是这边到这边，所以七这边宽是2100，那我要放几张才会刚好？哦，这个也许你就要自己再把这个问题先想好，然后再把它合并进来。那合并进来的话呢，你可以利用上个礼拜讲到这个光谱压里面有没有？它的做法是什么呢？先开那个光谱压，把它设定成什么？设定成那个。还有印象吗？我们那个104里面，其中有这几张，这张不是，把哪一张？这一张有没有？先做什么呢？定义为图样，所以你可以怎么？这边有定义图样，也就是说呢，以后你那大头照第一张也可以定义图样，再把它填满进去。OK，所以请各位也许先。把那个上个礼拜的部分啊，如果你还没做完的同学，先试着把那个今天的作业了就是今天要交的作业呢，先把它完成啊。待会我们再来针对104题里面的那个光谱压做的变化题所以上个礼拜的作业有这个贺卡，我看刚好有同学还在做细节如果不太清楚的话，可以参考影片，然后还有光谱压这两个作业，那画面先还给各位其实你们 Google 那个大头照当然会找到大的，不过我是建议啦，如果可以的话，你用自己的照片是最好的因为那缘起是就是说我们找到的时候其实你会发现这个是他要出国了他要这个小朋友要跟爸妈出国，要去什么香港3天2夜自由行，然后呢，因为他要办护照嘛，而且呢这个小 baby 他如果在2岁以前是。不用，好像我记得是不用那个机票的费用只要爸妈抱着就可以了。不过会有个问题，如果2岁的小朋友要出国在飞机上常常会哭闹，这是最让人家讨厌的，因为遇过好几次，那爸爸都拿那个小孩子没辙，就小孩一直哭一直哭，但是因为很吵你坐在后面的人你就觉得这不知道怎么办小孩子这样哭闹。那你也不可能说跑去骂他、骂爸爸或骂妈妈，因为常常遇到这种情况。因为小孩子他在高空当中耳朵会受不了，因为那个耳压会很痛，大人都会有一点点痛了，更何况小孩子，尤其是飞机那个起飞跟降落的时候不过他这个刚好是有个部落，他是意思就是说他们要开始筹备要去。那出国前当然你一定要办护照了应该大部分同学应该都有护照吧？如果你没有护照的话，你就要开始想说，你要自己先准备好那个护照的相片。那我们这个相片的话呢，一定要是标准的那个，就是2寸的或者1寸的啊。护照我记得好像是要2寸吧。所以呢，如果你要2寸，那当然你要先在去那个领事馆就是我们好像在立法院旁边那个领事馆那边办，你要先把照片准备好，而且照片有相关规定。那但是这个照片其实自己来拍也就可以了，所以他们其实就是因为要省钱，所以他们自己拍、自己冲洗，所以呢，他就因为小孩子会不太乖，会乱动，所以他们怎么办呢？就是会有
妈妈的手要把它扶着，啊，最后再把它裁剪下来，这样可不可以？可以啊，所以你们也可以拿自己的相机，最好是解析度好一点的，然后呢，最好是打光，因为光线不够的话，拍起来会比较不漂亮。啊，再利用 Photoshop， 不过好像那个里面有规定，好像尽量不要修图，尽量，因为你要过海关的时候，他会检查那个人是不是你了，所以你如果修的实在变得太漂亮，他认不出来，以为是两个人，他就把你拦下来了。OK， 那所以呢，这个地方其实当然我们可以利用这个当成练习，也许拿这一张来做练习。那我们第一个大概有缘起有概念，第二个的话你可以 Google 一下，比如我刚刚 Google 什么大头照，跟你讲那个线上冲洗，那其实线上冲洗啊蛮多啦，比如说我们大概找一个这个营建好像排第一个的，那你可以发现它有个什么冲洗的价目表，价目表里面你可以看到，你会发现证照它这么贵，OK， 85块，不如自己去。那当然如果你把你如果不跟他讲说证你要洗成什么呢4寸的话啦，不跟你讲应该是2寸的话，其实你洗这个会比较4×6，一张的话呢其实只要3.2块， OK， 那它里面有一个要求，最低解析度至少要这样子，就是什么呢800×1200，也就是说呢每1英寸至少要200点，有没有？这边这个其实就是800×4啦，就200啊，这个的话呢大概200寸，所以它每1英寸呢最少要200个点，最低哦，他这边有讲最低解析度建议，所以你越高越好，建议大概300个点会比较刚好。所以呢，如果我今天希望拿刚刚的照片这一张有没有？我希望再把它放到哪里呢？放到一个大头照，假设我这边的话是，什么大头照的那个，假设我今天开一个档案，名称的话也许大头照，然后。这边的话呢，把它改成2好了，就是合并之后，那如果我今天要冲洗的照片是2寸的好了，2寸我刚刚讲过，其实最好是这个解析度以上，不过它是 最小是800×1200啦，不过我是建议你最好改成每1英寸300点，所以呢基本上就是4×300跟6×3，所以你这边应该是多少呢？1800假如啦，然后高度的话呢就是4×300就1200，所以这边1200，好，然后按个确定，这一张就是我要填上去的。那另外就是说呢你要怎么样刚好填上去它会刚好一半，所以一半，然后另外的话大概放个几张吧，所以你可能要自己稍微规划好要怎么样放会是刚好，那规划好之后的话呢再把它合并过来就是我们要的结果。那我希望今天可以至少做几个练习，第一个是那个大头照这个2的话是2寸，我希望这边是2寸的，另外你也可以做1寸，因为另外也有一些是需要用1寸的，所以也许我们做两个版本，一个是1寸的，一个是2寸的版本好了。那如果说我要做2寸的话那要该怎么办？第一个当然我要先怎么样准备好我需要的这些大头照，接下来的话呢我用什么裁剪工具，或者你也可以用什么呢，这边有所谓的那个矩形选取工具，选完之后再裁剪也可以。那或者是说你可以用什么，这个有个叫裁剪工具，那裁剪工具使用的方法，一你要把你要的部分呢先选起来，大概好先选，你可以选完一部分之后再往里面，好，第一个把这个范围选起来，第二的话呢把它打个勾， OK， 它就有了， OK， 大概这么大。接下来还有一点请各位注意一下，我上礼拜有讲过说它的显示请你把它改成什么文件的尺寸，因为你一定要先知道这边到这边，这边到这边它的尺寸放过去是会刚好的，如果不刚好的话那就变成什么，你将来会有最右边的那个相片会被裁切，会变没办法 match 它的尺寸，所以第一个你要先什么先了解一下它的尺寸。第二个的话呢，那我之前有讲过你可以设定这边有个偏好设定，里面有个什么了印象单位尺标，有没有？它原来预设的单位好像是公分的，如果你是公分你下面看到是它是7.13公分，所以你要把它改成什么
编号设定改成那个记得用像素哦。一般我们在制作图的时候一定是像素哦。那请各位哦，也许先第一个啦哦，先开一个新的档案，然后并且哦，把找一张大，不见得是这一张哦，你可以找一张大头照。然后呢，我希望合并过来，可以刚刚好符合它这边的高度跟符合它这边的宽度哦，可以整除了哦。来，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哦。